画中呈现出一家五口和乐融融的日常生活。这幅是陈澄波于1931年所画，翻转政治的刻板印象。台史博展览以写生为核心概念，包括陈澄波遗书、受害衣物、遗照玻璃底片等重要文物，是少见的完整展出。那是为张捷、陈澄波跟陈家人的这个守护的这个故事哈，那从他们的各种文物里面来呈现一个时代的风景。伫咧2020年的时阵，因为陈澄波先生过身去吼，整理伊的遗物的时阵，则伫咧伊的房间的壁顶的一个坑吼，一个相坑内底，本来要遐角的吼，要干掉的物件，结果去找才找到讲，内底原来还有底片加相片。这回由死到生分成6大主题，总共有110件作品。其中除了以油画、速写、胶彩画等紧扣家庭的情感层面，还有凸显妻子张捷所守护的物件，更还原当时如何保留文物的狭小阁楼。我阿嬷张捷，她藏画，就是其实她藏的不只是画哈，她收藏的地方，那个不到10平地的地方，居然可以藏上万件的作品跟文物。它可以避免虫害，它可以避免漏水，它可以避免常年的情绪不安。今年是陈澄波诞辰130周年，这档写生的故事特展揭示了陈澄波精彩且充满生命力的一生，以及身为艺术家幽默风趣、积极贡献于社会的一面。记者孙怀谈的报道。